反正你就看这个啦，哦，这个是完成的，这个怎么写？两种写法，哦，那第一道题，那答案就在下方。第二道题，反向怎么写？哦，两个答案这边都有，哦，当然你也可以参考啦，不过哈，可以先不要急着看，哦。那第三道题的话，就是，哎，假设这个正向哈，但是呢，前面要加空白。OK，有没有？本来它是星号在这边，但是它跑到这边了，而且它排列整齐哦。那也就是说，哈，这边其实它已经加了一个什么空白？OK，那空白的数量哦，应该可以推敲吧？这边是12个空白，一直到一个空白，所以这边是一，星号是1到13，空白刚好是什么？越来越12到1。哎，可是问题来了，你要怎么样刚刚好放进去，它能够符合你要的形状？啊，当然我讲过了，其实程式真的没有标准答案，反正你可以想，但是即便没有标准答案，可是可以有一个比较简单的答案。啊，你不要写完之后发现，你可以一看，哇，这边可能要写两个回，一个是空白回圈，一个是那个不空白，就是星号回圈，那两个要把它凑在一起，哇，那你可能头都晕了，你这个太复杂了。所以呢，有没有比较简单的写法？哦，其实最简单的写法就是把你刚刚的那一题再加一行程式就搞定了。哎，一行程式，其实我们假设了哈，这个应该可以看懂吧？哈，问题哦，哈，OK，应该理解了。所以接下来怎么解决？最简单，哈，最简单就是，其实接下来就是说，我们拿什么？拿那个刚刚的 for 回圈我们拿那个。第一个哦，刚刚这个来改好了，for star 第一个这个啊，假设我用串接的话，好，OK，这个应该刚刚输出没有问题，可是我要怎么去改前面的星号呢？那其实那个理解啊，你可以推敲了。我的理解是这样，就是说我在输出星号之前，我这边要先输出12个空白，这个输出11个空白，诶，所以呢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已经知道要在哪边加，那你就找到程式那一个地方补那个程式就 OK 了。可是问题来了哈，这个是变动的，12、11一直到一，哎，那可是问题来了，12、11一直到一，这个好像跟 i 有没有什么关系呢？如果我要用 i 去变成这个的话，那 i 它的值哈，应该是什么呢？1到13啊，所以 i 的值是1到13，可是我要把它变成12到1的话，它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啊。我的习惯了哈，因为要程式越少越好，你可以有个方法。如果 i 的值是1到13，那你可以啊用13去减，13减掉多少？如果13减掉。i 的值的话，哎，那不就刚好12了，有没有？然后这个 i 的值也会越来越，它变13的时候，13减掉13的话就零，那零，所以最后一个不补，哎，所以应该看懂的意思啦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最简单的方法哈，其实只要在当我们要输出星号的上面一行，就在这里，只要补一行，要几个空白。那空白我刚刚讲过哦，哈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什么，在这上面先串接，一样嘛，哈，串接的话，加等于 s 加等于什么？几个空白？几个？那就是3减掉 i，然后记得哦，先把它刮弧起来，因为我要先减，减完之后乘上什么？乘上几个空白？这样就写好了，就加这一行，你看懂意思吧？OK。那我就把它补在前面，意思说我要输出星号之前，先补几个空白。那因为刚好我刚刚也有讲过用程嘛，哦，所以这里的话当然用程是最快的啊。如果说你用跑回圈的话，哇，那这边可能又要再来一个 for 回圈的，好，那又要2层回圈，如果加在这里，哇，变4个回圈，太复杂了。好，朋友们，先用比较简单的方法。那我们来试一下啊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把它输出好了，看一下，怎么变这样？
错地方，放在过谁上面。哦，对，因为这边是它会连续，所以应该是这样，把这个应该是放在几颗星啊，才应该放这边才对了。OK， 应该是放在哪里？放在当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啊，还没跑追的时候 ，OK， 所以特别注意放的位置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你不能放里面的话，它变成它会跟着那个追几跑几个，它愿意跑几个空白的那个 block， 哦不对哦，因为所以特别注意啊，应该是放这里才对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执行，所以先输出哦，看一下，这样应该就 OK 了。有没有12个、11个、10个？一直到没有这边一个 ，OK 哈，所以其实这里的话，假设啦哈，我们要完成类似像底下的形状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哈，就是在哪里呢？在当我要输出星号之前，先串接，所以一样哦 ，S 加等于就是串接哦，哈。不过 VBA 里面哦，它不是用加等于啊，是用 and 等于啊，因为 VBA 它会把那个字串跟那个什么就是字串跟数字分开处理，用的符号不一样，不过 Python 里面都是用加等于，串接累加其实都是一样，那加几个空白好把它放前面，那当然了，以此类推，如果刚刚那个反过来的这样子的一个那个，那如果说我们也可以把它改成什么，改成这样子，然后应该是前面要空白嘛，所以就变空白变这样子。OK， 所以待会也许可以想想看，如果把刚刚的反向的这个方向改成这边一样是空白，加一些空白，一样是1到12个空白的话，其实道理差不多哦。所以请各位自己再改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齁，试一下。所以其实只要加一行加几个空白在星号的前面就 OK 了，试一下。